本节目是由低脂低糖健康好米海亚娜赞助播出，各大超市、杂货店及便利店都可买到。把爱心健康带回家，让海亚娜守护您的健康。优质好米尽在联心。失智症是21世纪人类面临最大的健康威胁之一，而你对它的了解又有多深呢？失智症就是我们所熟悉的痴呆症。据马来西亚的那个统计，每14位65岁以上的老人家就有一位会患有失智症。所以失智症是一种我们所谓的慢性进行性的一个综合症，它是老年人他在他的大脑功能认知方面出现了严重的退化，就是说比正常老年人退化的来得严重，并影响了他们的日常生活。所以失智症它主要影响的就是我们大脑的功能，就好像我们的语言能力、我们的思考能力、处事的能力跟记忆，当这个功能的衰退影响了一个人的日常生活，他就会出现了他行为的干扰，他无法有效的判断事情、沟通，甚至影响了他跟人跟人之间的相处跟处事的方式。大致上失智症可以分成三个阶段，就是所谓的早期、中期和晚期。早期的病人通常比较容易被忽略，因为他们就好像比较容易健忘，但是还是可以回想起曾经发生的事情，而他们对一些事情的处事方面会有一点点的缓慢跟迟钝，但是大致上他们还可以照顾自己。早期阶段的失智症病人通常会比较不引起注意，但是当一个失智症病人步入了中期，他们就会开始发现为什么病人的那个记忆越来越衰退，是说他会不断的重复问一样的问题，或者他们想不起他们曾经早上吃了什么东西，而且平常他们可以习惯性的一些活动他无法有效的进行，甚至很容易的迷失方向。所以渐渐的他们会发觉病人有了行为的改变、性格的改变。而当他们步入晚期的时候，很多病人就开始比较衰退，比如无法有效的沟通，他们无法自己自理，需要别人帮他们护理日常生活的需要，甚至饮食方面、健康方面都严重的衰退，需要24小时的照顾，而且会出现很多精神方面的一个问题，就好像幻想症等等的问题。当然，对于有失智病人的家人，我们应该多抽取时间陪伴他们，花时间去了解他们的需要，让他们会觉得安全感，那失智病人会比较稳定。总的来说，尽量珍惜我们跟我们长辈的那个交流，不要等到他们开始有了失智症现象才来珍惜。